正常的应该做的。马上开始了，我们先请五溪的五位要受洗的年轻的弟兄姊妹先来。第一位是 Daisy， 姐妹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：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靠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坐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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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吧。坐好。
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靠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坐好，坐好。在我的鞋子。啊，我的鞋子找到了。哦，好。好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好，站着。生命的主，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靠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靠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
杰弗瑞弟兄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你是否愿意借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这块就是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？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一生一世跟随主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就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祝贺祝贺，谢谢谢谢。对对对，嗯，要到多深啊？对，都可以。OK。格兰弟兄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生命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耶稣的宝血洗弃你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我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那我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奥瑞姐妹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生命的主？你是否愿意借着耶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，并一
生一世跟随他。好，你既然愿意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Kevin 弟兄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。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你生命的主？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耶稣的宝血洗去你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是否愿意借着他的宝血洗去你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是的。好，既然你愿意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哈！往死里按呐哈！小金姐妹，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你生命的主？你是否愿意借着他的宝血洗去你一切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既然你愿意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耶稣基督作为你的主？愿意。
你是否愿意借着他的宝血洗去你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我非常愿意。既然你愿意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姐妹，我有两个问题问你：你是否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你人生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耶稣的血洗去你一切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我愿意。既然如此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接受耶稣基督做你人生的主？我愿意。你是否愿意借着耶稣的宝血洗去你的罪，并一生一世跟随他？我愿意。既然如此，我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感谢爱我们的天父，我们亲爱的主耶稣基督，亲爱的主圣灵，感谢你临在此处，真的是每一个人的受洗都是一个神迹，是吧？就求你祝福保守今天所有受洗的这么多的弟兄姊妹，让他们在你的灵里面成长，离开岸边，驶向永生之路。求你祝福保守他们和他们的家，一切属他们的，让他们出也蒙福，入也蒙福。感谢你的恩典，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。Henry 回去了，还有，好，这个你说一下吧。Henry 在哪 ？Henry 在那边，在哪一个家？自己的旅游朋友。